第一个行程就是要去爬山，我们要爬澳门第一高峰，高度有海拔91公尺，没错，就是91公尺。我们要上去看那个灯塔 ，Go。开始在船了，好呀，没有回家，不是回家，应该是回家。我们爬上来这个东望洋山，就是松山，它是澳门的第一高峰。那这里有一个景点，就是第一个大家看到我左手边这个灯塔，这个灯塔呢是很有历史的，它是中国沿岸第一座灯塔，所以非常有历史。那这一座呢，这个教堂呢是那个葡萄牙人所盖的，叫做圣母水地殿，那里面供奉的神明就是要保佑航海人的安全，有点像我们的妈祖的意思啊，妈祖庙的意思。我们看一下，很特殊的建筑，来看一下。现在所在的地方叫做议事亭前地，那你在澳门会很多看到什么前地前地，所以前地就是我们说的广场。那为什么叫议事亭呢？议事亭就是在明朝的时候，葡萄牙人跟明朝的官员商议一些事情的地方，所以叫议事亭。那整个加起来叫议事亭前地。那议事亭前地呢，在澳门来讲应该是最有知名度的广场，也是最漂亮的广场，两边都有多很漂亮的欧式建筑，看一下。Thank you.
现在在这里吃的是黄之进，那它比较特殊的是面条是竹升面，竹升面就是人哦，因为这坐在一根大竹竿上面压那个面条，所以面会比较 Q。哦，这个在澳门或香港都有，哦，这个比较特殊。那我们要这里好吃的就是它的云吞，哦，我们也有点，哦，有没有看到有钱最好吃云吞，所以我们今天来尝尝看喽。